这样，这个厕所不够用啊！他们当时就很惊慌的，然后就从他说要开始，要开始，连打扫人员都也会告诉大家说要开始，要赶快哦。这样你应该很高兴吧？大家都赶快走，你就可以继续上了。扭的快一点是发生什么事？直接尿裤子哦。